扯点萝卜回去。回去让我姐姐给我做萝卜干吃。这个做萝卜干下饭得很。多蘸点，弄完了给下放了的回去。如果要修色，肯定要费点时间哦。但是这个石子修都修了，又荒在这儿，根本没得办法用的。你还需要养鱼的嘛？养鱼肯定要整生的哈。如果你请人来整的话，肯定工钱有点高这两天。我们两个起干噻，干了过后喊姐姐多做点萝卜干，分你一份。萝卜干才管好多年球。我们两个提钱吗？萝卜终于切到，但是不要切断。你们俩洗手没得？洗哪了？大牛哥追罐装嘛，让你拿回去吃嘛。来了嘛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明天继续来睡哈。你在说啥子？一个甩菜又把手埋了嘎。我们拿一罐。